立法院今日首长通过甲破坏做改造优先式，乘客只要有需求，就拢会当坐。川普经过普廷50天内，若无达成停战协议，美国就要甲罗西亚的贸易友判关税扣100%。美国麻州一大老人安养院暗时火烧，两倍走袂赴，造成9个人死亡，30人受伤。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公视台台新闻世界通，我是蔡有欣。汉光41号演习第7天，宪兵指挥部半暝伫咧湘北甲界的万板大桥头一届演练全线封锁，未来阻挡中国入来到咱的首都圈。也陆军2690针对中国对台北港上海落去演练，大量运用无人机掌握敌军的状态。国军的军霸驾车半暝出现伫台北街头，进入首都保卫战。汉光41号演习要煞过，第7天的抢侵防御作战，国际解放军定了想要攻入台北市区。宪兵指挥部15透早伫台北甲新北的交界万邦大桥，头一届演练全线封锁。宪兵设4座阻挡的阵地，包含用公车来做阻挡的障碍，也运用爱斯科防御工事加快部署的效率。另外，部队点出标枪、试点开弹，反制解放军装甲兵力。攻击无人机也是这个操演重点之一。宪兵出动他原有的监侦机先行做敌情的征收。那征收完之后呢，除了他们我们要这个排的兵力去打击之外呢，其实他还得到适量鱼炮甲车的资源，还有后方所谓的120迫击炮的资源。国军也通知解放军对8里上岸要攻入台北，陆军269旅出动无格无人机掌握敌军的动态。国军第这届汉光演习大量运用无人机，也结合现地作战，表示解放军大锐陷阱。国军模拟共军已经从台北港登陆之后呢，在新北8里这里进行大规模的集结，而国军呢也出动了这个云豹甲车以及托式2B 飞弹车，要迟滞共军深入首都的震惊中枢。这也是托式2B 飞弹车首度加入汉光演习，借由这种阻塞线加上火力掩护的方式，强迫共军必须走国军预设的道路，吸引共军不断的深入国军的主要的火力交叉地带，或者是主要的埋伏的热区。总统好。总统热称着，唔那亲身是到8里的演习，勉励官兵也前往海军海防大队的战术位置。现场有香山中庭型反弹飞弹发射车，头一届对外公布。陆军333旅是执行高雄港的守备任务，伫附近的道路设爱斯科防御工事，军霸驾车抬兵出击，要互解放军青门大号。国防部训炮营演练解放军想要夺占花莲机场，部队快速转换阵地，机动部署105榴弹炮，用火力压制敌方登陆部队。全台湾各地拢有演习，来当志航基地，空军宪兵中队 V150联合型驾车，煞伫任务长期的时并车，加载驾驶车长拢是轻伤，已经送病院治疗。公视新闻采访报道。三电轮型演习对今日开始，今年第1摆整合万安演习甲民安演习，分地区落去演练。中部拍头阵，明仔载生活高雄甲屏东，也分嘉南地区因为受到风台的损伤，中建摆大升，演习先取消。也7月17是北部，7月18换东部甲离岛，也是要来演练啥物？要来演练爱安怎疏散甲避难？咱若是伫咧室内，紧密伫地下室，或是讲防空设施，也咧密的时阵呢，拍伫咧涂骹，胸卡无爱离开地面。也人若是伫咧外口，或是讲拄好伫咧赛车，紧落车，紧走入去建筑物，安康才会下当密的所在来避难。若是伫咧坐公车，伫咧坐捷运，落车听指挥。准讲唔配合演练，唔配合疏散，唔配合避难，可唔听，相当会当罚到15万。防空警报声开始弹，警察要求当地赛车随瓦边停。另外，在台中捷运含台铁的旅客，在警方和工作人员的引导之下，在车头在等。下车的旅客暂时不要出站，请跟着我们的指示，
过天桥前往行车室避难。 2005年，沙田润成全民防卫动员演习，15下晡1点半，大胜伫中台湾谢管区举行。采取车停人就近疏散的防空避难作为，台中市选定沙鹿五车清水做重点验证区。大卖场的工作人员和买物件的民众拢照规定到停车场去避难。虽然造成店家民众暂时无方便，但大多数拢配合。对，又不是每天就很烦人了啊！一天。 一两年一次来没关系啊，预言啊，不然人家怎么知道跑去哪里？每一年都是这样子啊，对啊，那半小时时间本来就提早都知道的，所以也还好吧。不过，台中沙鹿一个43岁生出来查甫人，所伫演习的期间，因为伫加油站等甲心烦，骑奥多拜离开，互警方抓落来，会照民法法该罚3万到15万。警方已预交于三民路与光华路口拦下，带回调查后。 将依民防法呈报台中市政府警察局裁处。除了防空演习，综合实作嘛无记战时重大灾害的抢救，包括台中港关键基础设施、重油天然气厂和航道的船只，互飞弹攻击破坏了后的抢救。我们要有这样的信息准备，当天灾、当冲突、当挑战来的时候，我们有准备更安全。 行政院长杜英台学到演练是真真，例如讲台湾伫地缘政治的第一个风扇，对世界的变化无法度当作无咱的代志，只有对自立自强开始，透过演习得到经验，熟悉互相伴的角色，和避难的场所才会当自保。记者综合报道。 立法院今日修正通过甲破坏者改做优先式，意思就是讲哦，只要有需求，就拢会当做。毋过有的人呢有需求，煞歹势开喙，身心障碍联盟就建议讲，会当提供优先式的大纸来保障权益。对，你们下面是面到哪里去？ 在公车顶管的冤家，这是进前各中省坐公车坐破坏者，因为让位的问题引起纠纷。最近几年一直传出大众运输工具破坏者需求的争议，为了降低社会误解和冲突，回归合作本质，立法院会15-3读通过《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第53条修正案，把破坏者改名做优先式。修正通过。 若是改名适用的对象嘛，对即卖的老弱妇孺调整做其他有实际需求者会当优先坐，而且优先席的比例未比总座位数的15%搁较低。加在民众认为讲会当减少对立和争议。那优先席的话，变成是说，几乎所有的族群、所有的民众，他只要有身体上有任何的困难，或者是说他有其他不方便，他都可以优先使用。老人是怕说刹车车子刹车跌倒，他人不舒服的话，那我会接受。那我们站的话，可以站的话可以站。台铁新车的博爱座的图示呢，现在都加注了优先席3个字，而图案呢也从原本的4个变成5个，包含了长者、孕妇，还有受伤的人，还有带小朋友的人。那第5个呢，就是有其他同样有座位需求的旅客也可以坐。那旧车的部分呢，预计在年底前也都会完成这个图示的更新。台铁嘛有设好运交座位区的优先席，有附红眼塞车的空间，嘛有感应器提醒乘客爱让位予有心人。交通部嘛会回向卫福部订定优先席的统一都市，高铁和北捷拢讲，到时拢会配合办理，加强多元选择。 现在年轻的喜肾很多，外表看起来就你年轻力壮啊，为什么需要休息呢？或是癌症化疗治疗中的那个你外观都看不出来，可是他们是真的身体虚弱。身心障碍联盟嘛建议讲，正侪县市的捷运站拢有提供有心人、有心大纸，未来不管是公车、捷运等大众运输工具，拢应该提供优先席的大纸，予有需要的人去摕，或实际有需求煞歹势开喙的人，嘛会当保有权益。记者综合报道。 川普讲普廷予伊真失望。罗西亚继续攻击乌克兰，美国可能要无耐心吗？川普甲北约秘书长见面，宣布讲会交武器予乌克兰，这个武器价值数十亿美金，也欧洲会来出钱。毋但安尼川普阁警告普廷，50天内若阁无达成停战协议，美国就要甲罗西亚伊的马刺扣100%的关税，像讲中国，像讲印度，因为中国甲印度甲罗西亚买石油、买天然气买上济，影响就上重。 安尼做的目的就是讲，罗西亚伊的石油、天然气卖无出去，落地啊清清，就无钱继续拍乌克兰。好，川普即马态度大只硬，普廷是也无讲话。
川普则是伫甲北约秘书长吕特会面的时阵，宣布伊上台以来头一件对乌克兰的军事援助，不过是欧洲国家出钱，美国制造的方式，内容包含几60亿美金的飞弹加弹药，以及支付上想要伫的爱国者飞弹防御系统。We had a great meeting with NATO, the Secretary General, and we're going to do something a little different for this country. We're going to supply weapons to NATO. At a large amount, they're going to deliver the weapons, and they're going to pay for 100% of the weapons. 川普伫去年竞选期间一直讲，24点钟内就会当结束俄乌战争，实际停战谈判进行2轮都无继续，互川普对罗西亚总统普京感觉真不满，嘛伊讲话无算话。川普警告50天内，若是还阁无达成停战协议，会对罗西亚扣100%的刺激关税。We're very, very unhappy with them, and we're going to be doing very severe tariffs if we don't have a deal in 50 days. Tariffs at about 100%. You'd call them secondary tariffs. 美罗中间早就无经贸往来，所讲的刺激关税是针对甲罗西亚也有生理往来友好国家，像讲罗西亚石油、天然气的大买主中国甲印度。举一个例来讲，若是印度继续购买罗西亚的原油，购买印度这种产品的美国公司，都要扣100%进口关税。石油卖出去，莫斯科自然都无遐济钱继续拍落去。消息一日出来，国际原油机会倒落去。莫斯科股市煞颠倒去2.7%，这个原因是制裁的强度无投资人所预测的遐尼大。It is very positive that President Trump is taking a strong stance on Russia. On the other hand, 50 days is a very long time. If we see that they are killing innocent civilians also. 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来讲加沙走廊，即马气温差不多是30度，不过因为空气干燥，日头光直接照落来，内面住伫咧布棚，迄布棚也无通风，是会热到40度来拍着伤。抑过环境遮尔歹，遮尔湿，人熬落汗，空气又唔若恶好，恐惊阁有感染的风险。要要甲病人治疗，医疗资源嘛无够，即马有170万的巴勒斯坦人，正咧面对严重的人道危机。加沙走廊未来一礼拜日时的气温会维持伫摄氏30度到32度之间，拜三到拜四高温可能阁称悬，但是伫目睭的布棚内底，烧烫烫的环境可能到40度，已经拍着伤的病人，伫这款烧热的天气，皮肤痛、血热又阁一直流汗，而且阁可能着刷脱水甲空气感染。بسبب الصيف يعني بسبب الشوب، قلت انا لو في السقعة انا بتألمش في الليل، باخذ علاجي وبنام. اليوم أنا بدي علاج أقوى وجرعة أكثر ما فيش في السوق ما فيش في 另外一位病人的脚是白红带，伫这款环境想要恢复根本是无可能的代志。简单的布棚，互感染的风险增加，佮较免小熊会当直接困甲疗养。يعني كل شويه بدي امزق الجلد عشان انا بس اقدر اني احك اني اريح。根据医护人员的报告，这款的情形继续发生，病人的状况也恶化甲真紧。تاخر التئام الحروق بسبب انه اول شيء بتزيد درجه الحرق مع الحراره، احنا طبعا بنوصيهم انهم يبعدوا قدر الامكان عن الاشياء مصادر الحراره。天气热热，大家拢需要水，挤喙焦也是清空喙，但是无水通用。这位有路无厝的巴勒斯坦人表示，囡仔若生计是无法度治疗的，并且讲这个桶仔因全部是空的，因一礼拜敢若当灌水2届。而且是底袂满的，真歹得到饮用水或者是清气的水源。过去几礼拜以来，严重欠水，互加沙的人道危机又搁恶化。能源欠缺，致使海水淡化和卫生设施关起来。另外，最近以色列军方指控枪杀去援助据点领物资的百姓，以色列承认有开枪警示，但是否认造成伤亡。就是拜一会当对以色列边境看到高高烟冲出来。根据加沙卫生部统计。以下冲突以来，已有58000人死亡，超过一半是查某人甲囡仔。美国总统川普13表示，希望以色列甲哈马斯的停火谈判会当伫这礼拜处理好。高市新闻黄文玲编译。美国麻州有一搭老人安养院暗时烧起来，行动不方便的中部的走马府造成9个人死亡，30人着伤。这场大火遮侪死伤，安养院伊的设备、伊的维护、员工的素质，也佮有消防资源无够，这拢会检讨。I really thought I was going to die. I thought I would because I thought there was no way out.
13这场火灾发生在美国加州一间老人生活辅助机构加巴列之家。伫火灾内面活落来费雷拉讲，伊家己住2楼，是困到一半，互厝边弄门叫起来。想要紧走，所发现讲门外的浓烟已经烟蓬蓬，只好退转去下间仔，拍开窗的门，对外大声喊救命，才救着家己的命。消防队出动50个队员，伫9点50左右到现场，发现大楼前半部拢烟蓬蓬，火势看起来已经真猛啊！ There were multiple victims hanging out the windows, screaming and begging for help and to be rescued. So we knocked down the fire quickly, then all available assets were moved towards rescuing. 加巴列之家伫1999年成立，有70个老大人住伫遮，以俗价单间公寓、方便的生活区，帮助老人伫适当的照护之下独立生活。这场火灾是造成9个人死亡，30个人送病院住院。有住户大骂讲，甲行动无方便、坐轮椅的老大人安排伫3楼，是造成更较侪人无命。建筑设备伤旧，员工伫火灾间若顾家己倒命嘛，互批评。They didn't knock on one door. They just ran out in the parking lot and started. A resident had to call 911. 当局已经甲活落来居民安置伫一个临时的避难所。火灾原因初步调查并无可疑的所在，不过消防员工会嘛提出批评，讲当地消防人力欠甲真严重。假使若照标准编制，一台车配到4个消防员，就会当救出更较侪人。呼吁各级政府爱正视基层消防资源，长期拢真欠缺的问题。公司新闻施惠东编译。 也喺检讨，也有咱台湾高雄3元能源电力工厂这个大火烧落，地方就对电力工厂的安全有真正记录。包括讲环境去受到污染，敢会损害到咱人的健康。业者这边是讲有毒的气体绝对未排出来。我对你们真的很失望，你们在我心目中都是被他做的。 身为在地里长，一听完手上的碎片，马上就表达不满的心声。里长这期，不管是进前的设厂，也是工厂的设备安全，甚至是这摆大火，3元公司拢有暗砍。我为你们从头到尾都在东北菜。你们昨天有那个记者访问我嘛？我说里面听说有储能厂，他们告诉我没有。结果这里面写什么？就是有储能厂嘛。我告诉你，都已经灰熊卡层啦。 还这么说我们没有储能厂。这场大火烧出大家对环境和生命安全的担忧，包括经济部、环境部拢有派人来说明相关的监控结果，目前一切拢安全。日后针对救灾做法一个检讨，3元公司总经理也带领员工会实地，同时强调，无论是厂区设备和制品的安全性，也是火烧的相关救灾废水应变处理，拢有下标准。面对电影的这期，因会阁继续努力。燃烧之后，我们经过国外的几个认证单位，包含 NASA。 燃烧之后不会产生任何的氢氟酸，一点点都不会，我们连0.1 ppm 都不会。哦，我不太信任3元的了哈。这件事情我要求经济部园区管理局哈，这个部分在2个礼拜内要给我一份，跟给所有的乡亲们一份公正的第三者做出来的专业报告。我要知道真正的原因跟检讨整个后续的一些处理措施。3元电池厂的大火已经伫15早起8点拍花。 因为火场的温度有的所在也是伫40-50度，业者讲必须要降到室温25度以下才是安全的。因此，消防局目前也有53车、97人伫现场持续抓水监控当中。记者柯家族、柯兆阳、高雄仓报道。也中华一间准公共幼儿园去互亚讲，10天内上无有6个囡仔去互教保员不当对待158届，甲囡仔关离便所、讲扣、讲斩，甚至下身拢着伤。经过调查，其中一个教保员罚款23万，停职3档。家长是质疑县府咧暗号处理代志拖拖刷刷。 查某囡仔思维的所在，红国警查甫囡仔的尻川口刺伤，家长本来指控姓詹的女助理教保员做的，不过调查过程佫发现，担任主要教保员姓李的查某囡仔，好亲像嘛对学生囡仔不当管教。10天内出现158件不当行为，包括甲人关便所、占囡仔扭佫带这行为。出来洗内裤，就把孩子丢在厕所里面，就关在那边，然后孩子就一直哭不停，哭了20几分钟。 然后他现在就是看老师的脸色都感到恐惧。公布这件代志的民意代表讲，其中姓李的教保员经过调查了后，因为情形重大，互人裁罚23万，停聘3年；幼儿园罚6万。这期县政府轻轻放下，马埔湾县政府要求家长家己调阅监视器，不是主动协助。重大校园安全事件的时候，态度是这么的消极，请问你们到底在怕什么？今天调查后，就是调查委员就是做成调查报告，然后也提交了认定委员会去做的决议。
县政府回应，去年接到2届校安通报，都造成调查小组2个受调查的行为人，拢已经无伫幼儿园任职，目前拢无接到违法的事件通报。他这3年内，他会进入不适任教师资料库。日后如果他要担任老师，他要3年之后才能有机会继续担任。对于这样子的惩处结果，我们认为他是终身不适任的。人们表示，县里的教保员停聘3年，会互人公布姓名。不过期满会当阁担任教保员，建议县政府予这个教保员职能强化这个训练，避免类似的状况发生。园方是强调，县里的教保员已经改聘，专程配合主管机关调查，嘛接受裁罚结果。不过裁罚是不当管教、加性侵、性骚扰这个性别议题无关系，会落实面对持续改进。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日本的北海道发展太空产业，虽然讲吸引人去看，带动观光经济，不过火箭的发射是真大声，恐惊呢会冲击到在地人的饲牛。也火箭落落去大海，造成污染，渔业就会受到影响。不过地方无硬行，无硬杀，是听居民的心声，让居民参与监控这个火箭来达成双赢。拍开房间门，一顶面床、电视、冰箱简单的装潢，这个伫大树顶的旅馆颠倒，逐工客满。打ち上げの発表があってから初めて一般の方お知りになったので、今回だと1週間前、2週間前ぐらいでしたっけ、発表あったのが、そこからだったのでほとんど満室で断ることが多かったんですが、それでもやっぱり観光でいらっしゃる方は。増えてますね。业者讲，火箭公司人员伫遮大国家旅客好奇来，房间的订单接袂付。另外，像当地的餐厅、饭店、马地飲料生理。売り上げにも全然変わってきますやはり。はい。だから普段そうですね。どうして今日こんなにお客様多いのかなって思うと、やはり何かイベントがあったりとかっていうのはすぐわかります。餐饮旅宿业看好商机，不过大树顶本来是以劳动业甲渔业为主的恬静小城镇，火箭带来噪音甲海洋污染，嘛变作问题。在我后方这一艘蓝色的渔船，就是当火箭落到大海之后要进行回收作业用的船只。可以看得出来，在发展太空产业的同时，渔民的配合还有帮助是不可或缺的。当地渔民本来烦恼火箭发射会影响掠鱼作业，不过伫地方政府的协调，找渔民参加监控甲回收工作，达成互利共生的双赢局面。それにいろんな企業が入ってくると、それはやっぱり町にも潤うだろうし、我々である程度やっぱり出れば出れなりにそれこそ協力もやっていけるもんだから。漁業の種類によって、ものすごく今最盛期でね。休んだら大変だっていう時にはやらない。近隣の農家の方々あるいは住民の方々もですね、大きな音がするとかですね、牛が驚くとかですね、そういったこともありますので、十分調整を取りながらですね、進めさせてもらっていると。一台火箭带来好歹2种效应，大树顶选择甲居民沟通合作得到支持，也成做发展太空这条路会当行得更较长远的关键之一。公司国际记者施树和日本北海道报道。三口对是行咧做，是做有够做出来，太调是个有够紧，也做唔若制作本身污染环境。这三口的化学物质可能会影响到咱人的皮肤。也美国呢，就有一个设计师用海草甲番麦粉来做三口，这种材料呢，唔若会当自然来分解，嘛袂放有毒的物质出来，伤害咱的健康。提出看起来相像的衫裤，各种艺术家兼设计师的丁巴利斯特，当咧调整伊的设计，受到快时尚服装的影响，用化学燃料做的衫裤，技巧真少，佮世界美有。不过，这寡原料做出来的衫裤，伫洗过程当中，却可能释放出微塑胶。为着改变这个情形，丁巴利斯特对几年前开始，试看嘛用会当伫自然环境分解的海草来做实行的衫裤。I hope that biomaterials almost replace some of the toxic materials in the fashion industry. I could see replacing plastic buttons. I could see replacing plastic zippers, different hardwares and trims. 丁巴利斯特表示，利用海草甲番麦淀粉就会当做衫。这寡生物塑胶的特色是唔免入去工厂，伫厝就会当做原料。希望用这件代志，互大众关心，会当用非化学燃料生产做衫的材料。If it's a hard, rigid sculpture, I'm using agar powder, a seaweed derivative called carrageenan, which is a
it's a form of seaweed, but it almost is like broken into 3 categories. So this is like the most gelatinous seaweed. And then I'm using tapioca starch, vegetable glycerin, and water. 费用力组织加州公众利益研究小组认为，消费者对选择永续时尚的需求当在成长。虽然这寡生物塑胶要加做时行的服装主流，阁有真侪障碍要克服，但是已经吸引艺术家、专业生产商的关注。后来有的女演员安娜洛丽，就伫电影首映过穿生物塑胶的衫出席。 目前，爱迪达、爱马仕等出名的品牌，也试咧伫产品当中使用蘑菇做的配件。因阿莱卡公司加用环马当做原料的新型材料，加入有春秋的布料做商品。凡是未来的这寡生物原料，会成做时尚产品，受欢迎的好选择。国视新闻，陈时东编译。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曹雨欣，明仔载同这时间再会。